柠檬，你摘花哦？我摘花。你摘花哦？对啊。摘金针花哦？对，好棒哦！哦，有音乐，佫较高摇。你摇摇摇，摇摇摇，跳舞哦，好棒！怎么这么棒？这样哦，对，这样跳跳跳，那你肩膀呢？肩膀哦，哎，没啦。蜜蜂，小蜜蜂一样，嗡嗡嗡嗡嗡嗡。有没有拉菜龟？拉一下。那么，这个蜜蜂，小蜜蜂，蜜蜂，小蜜蜂，嗡嗡嗡，嗡嗡嗡。来，他在吃花粉。哎，佫花足济吼，哎，佫多啊！我咧洗啊洗，啊佫登顶的咧。嘿啦，泥娃娃，泥娃娃会不会唱？泥娃娃，哎，泥娃娃，一个泥娃娃。不见了，不见了！你摘花啊？不见了！你有生气不？生气，安怎生气？生气在生气。小柠檬生气怎么生气？你想他生气哦。生气哦，生气了。是哦。生气哦。那你会不会唱歌？你会不会唱歌？有。泥娃娃哪条？泥娃娃哪条？你现在家来了？你不带闹闹了？带闹闹啊！哦，你带上去了，好好。带上去了。哦。